接下来问各位一个问题：垂直反差失利，这样，这个意思就是这个。这种事啊，有一些考试题目会考，什么假扭蛋啊什么之类的。OK， 来，请你思考一个问题。我把反差压在黑板上，我轻轻碰，就掉下来。为什么掉下来？我用力压，就不会掉下来。为什么不会掉下来？为什么不会掉下来？好，想想看，它在这里受了几个力，按照你的认知，它有受几个力。然后呢，现在我手往下压的力量，到底是给它什么力？在你刚刚学过的什么摩擦力啦、最大计摩擦力啦、正向力啦、接触面性质啦什么什么，这个手压的力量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再说一次，为什么我轻轻碰不掉下来？为什么我用力压不会掉下来？什么力在作用？什么力在平衡？请问你，我用手努力压的力量到底是什么力量？到底什么力量？想一下，思考一下。我要问人，我要问人。啊。啊，第一个问题，好，我们第一个问题，请问你，它受了哪些力作用？我把它压在上面，你能够想到它主要使它掉下来或不掉下来的力量是两个，所以最少要强两个。它请问它受了哪些力作用？它受了什么力作用？它才不会掉下来，它才不会掉下来。谁 ？Number 23号。23，在哪里啊？23，来23号，来23号。附近来那边的。来，他受了什么力？正向力。正向力，谁给他正向力啊？啊，手压的力量。OK， 好，来，那还他不会掉下来的力量是跟正向力有关，是，但是什么力量让他掉下来，什么让他不会掉下来？引力当中。啊？引力。引力，好，还有吗？没有，引力向下。不掉下来要表示它力量向上啊，它才不会掉下来啊。浮力，浮力哦，我们还没有教浮力啊。啊？什么力量使它不会掉下来？重地啊？手压。什么？手的压的力量。好，请坐，请坐。你说的话有个问题，用想就知道不对，为什么？手压的力量在哪里？垂直黑板，对不对？重力在哪里？向下，那两个垂直力会合力为零吗？不会啊，要大小相同方向，相反啊，所以应该找个向上的力嘛。什么力向上的？很好，摩擦力，有一个重量向下，有个摩擦力向上，然后呢，两个正好大小相同方向，相反，啊，所以呢就不动了。可是它两个正向力也有啊，那想看了。那个正向力在影响什么？正向力啊，然后就回，那就会想到我刚刚问的问题啊，为什么我轻轻压会掉下来？为什么我用力压不会掉下来？啊，来，啊第二个问题呢？合力多少？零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正向力是谁？他刚才已经讲过，不过我们还是问人吧。啊，来，请问你正向力是谁？这样子，要找个女生，这个女生不在。Seven 七，八七 Seven， 来正向力谁？刚刚有讲正向力谁？正向力是谁啊？啊？李工长，手的力，请坐。手去压黑板的力就是正向力，刚才讲过正向力会影响什么？最大静摩擦力，正向力越大，最大静摩擦力就越大，
然后呢，什么最大进攻压力？东西恰可运动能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刚才如果轻轻压，表示我正向力小，最大静摩擦力小。如果我的最大静摩擦力比我的重量小，那我就怎么样？掉下来了嘛，挡不住我了。但是如果我用力压，我的正向力大，我的最大静摩擦力大。如果我的最大静摩擦力大于我的重量，就表示重量不会超过，它会不会掉下来？就不会掉下来。所以为什么我轻轻压会掉下来，用力压不会掉下来？因为我的压力叫做正向力，我记得会影响我的最大静摩擦力，最大静摩擦力。然后呢？然后如果让我的摩擦力跟重力大小相同，方向相反，我就平衡，我就不会掉下来了。啊，这就是我们的问题。这种题目出现过很多次，什么假卤蛋啊，什么之类的那种题目很多种，类似的方法就是，就比如说，待会呢也会跟这个有关系。OK， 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没有，很好。